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 NULM 频道。今天继续跟大家分享于素秋的演艺人生。上一回就跟大家分享到1961年的演出，今天呢就将会跟大家分享于素秋1962年演过什么剧，拍过什么戏这样。好，1962年洪宣娇，于素秋饰演洪宣娇。62年蛇女飞魔，于素秋饰演蛇女。62年双剑盟的上集和下集，于素秋饰演东方亮。62年黄毛怪人，于素秋饰演黄庚。62年八大女合坐闹江湖，上集和下集，于素秋饰演德贞。62年白骨阴阳剑的上集和下集，于素秋饰演胡双峰。62年女侠戏金龙，饰演余玉娇。62年火龙怒吞双虎掌，饰演黄香玲。62年剑影恩仇录，饰演追风神侠白燕子李子莲。跟住62年魔镜神珠上集同埋大结局，于素秋饰演李寒梅。跟住就系62年唐三藏取西经，咁于素秋就分析孙悟空同埋春兰。原来于素秋都做过孙悟空噶喎，真系唔讲都唔知道。咁跟住62年玉室飞尸，咁就于素秋就饰演方美玲。62年雨燕惊魂，饰演罗慧芳。62年萍水奇缘，饰演空洞公主。跟住都系62年马骝精出世，咁啊，于素秋就饰演马骝精孙悟空。62年文武状元争彩凤，于素秋就反串饰演文卓辉。62年关东第一剑黑虎崖千愁记，饰演安雪英。62年三剑斗天魔，饰演铁娥。62年白元女三度宝莲灯，于素秋就饰演黄金凤。62年隐形女侠，62年关东大侠，饰演安雪英。62年仙鹤神针大结局，于素秋饰演苏菲凤。62年断桥产子，饰演白素贞。62年双剑神鞭侠，于素秋饰演司妙娥。62年钟无艳挂帅征西，咁啊，于素秋就饰演钟无艳。62年抢老婆，饰演胡月英。62年黑海擒凶，饰演柳文英。63年啦，1963年霹雳金铰剪，饰演曾飘霞。63年
勾魂鬼爪，饰演丁秀兰白发仙姑。1963年宝剑情侣，饰演丁丽娜。1963年化骨神龙剑，饰演魏飞鸿。1963年不斩刘兰誓不还，饰演魏公主。1963年雷电天仙剑，饰演白如霜。1963年八表红枫，饰演琼瑶公主朱玲。1963年卧虎藏龙，饰演赵善琼。1963年定天神剑，饰演赵善琼。1963年宝剑群英会。1963年打龙铺，于素秋饰演陶三春。1963年乾隆王大闹杏花楼。1963年万剑之王，于素秋饰演苏允良。1963年小龙女三戏白蛇精，咁于素秋就饰演施玉凤同埋白蛇精。1963年漓江河畔血海手，于素秋就饰演袁碧诗。咁跟住都系漓江河畔血海手嘅下集。1963年清宫剑影录上集，咁就饰演黄雪莲三阴神理。咁下集即系清宫协剑影录嘅下集，咁于素秋都系饰演圣婴黄雪莲。咁跟住都系1963年吸血神鞭，于素秋就饰演苏允良。跟住就是1963年《碧血金钗》的上集和下集，咁于素秋就饰演丁玲。跟住都是1963年《龙虎三女霸》，咁于素秋就饰演蓝蝴蝶谢柳莺。跟住都是1963年，就是《剑侠金柳衣》，于素秋就饰演龙碧玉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于素秋的演艺人生，分享到呢度又暂时唞唞停停先。喜欢呢条片嘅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好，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于素秋的演艺人生。好，拜拜。